强风不但吹倒了灯杆，居然还把车窗都给吹破了。来看到这辆公车，当时行经台北市内湖瑞光路上，突然右侧车窗砰的一声裂成了蜘蛛网状，驾驶跟乘客吓傻，他们一开始还以为是被人给攻击了，但事后查证发现，其实这片玻璃上本来就有一点裂痕，加上当时台北上午的最大阵风达到了7级，所以不排除可能是风太大才会破裂。 什么声音？什么声音？砰的一声，驾驶吓呆了，到底发生什么事？有东西破掉吗？有，那是外面来的打到你的玻璃这一块哦。哎，对对对。仔细看，车窗玻璃竟然裂成蜘蛛网状，驾驶吓傻了，因为车上不只有他，还有一个乘客。有东西丢过来就对了，是不是？哎，应该是手机的话，野风扫过来了。 对，因为我开在内线啊，今天就有东西丢过来嘛。好险，驾驶跟乘客都坐在左侧，否则后果不堪设想。这是为什么玻璃会破成这样？驾驶一度怀疑，难道是公车怪客故意丢东西砸车窗？这可能是有人丢东西砸车子，不然我开在内线啊，树枝不可能飞过来啊。 原来并不是这样，玻璃本来就有裂痕，再加上受到台风外围环流以及东北风交互作用影响，13号上午台北一度出现7级最大阵风，可能是风太大把东西吹落砸中公车玻璃。那边就有那个裂痕它也不是马上破一个大洞。那回来以后，我们当然就是说，这个为了后续的行驶安全，我们当然赶快把它换掉啊。哦，研判那个应该是天候因素哈，那个造成那个热胀冷缩哈，导致那个车窗破裂。好在全市虚惊一场，只是清晨一大早，公车玻璃整片破裂，乘客不但饱受惊吓，恐怕也留下深刻印象。记者王梦晴、于林宇台北采访报道。